我包好了一盘，然后放在那个蒸箱里面蒸15分钟。哇！买东西啦，牛小排准备做罗宋汤，小孩还是闹着要吃。我这次买的多一点，差不多买了快2磅了，上次都买的1磅都不够吃。又买了一包猪肉，这猪肉准备是包馄饨的。安妮很喜欢喝这个，所以我今天又来买2箱。啊，等一下，等一下，放里面，弟弟，放里面。对，买3箱，慢慢喝。那天我这个买回去，这小孩子2天就喝完了，3个小孩一会儿，他们一会儿一瓶，一会儿一瓶就没了。好了，结账。结账。结账，弟弟是结账。结账。安妮说要吃烧麦，小宝也喜欢吃，所以我今天来做一点。我这个糯米已经泡了有6个小时了，再蒸1个小时。我先下了肉米炒一下，然后接着下了香菇丁，还有胡萝卜丁。这是我泡发好的干贝。这是浸泡干贝的水。泡香菇的水，最后倒这个青豆和玉米。外面卖的糯米可能会更多一些，但是我的蔬菜配的会多一点，因为小孩子，我准备给他带午饭用。拌了生抽，还有烧菜的料酒，这是老抽。小烧盘。我饿了。到早饭吃了。我饭煮好了，汁也整好了。哇，好香啊！烧麦，饭的，他们俩直接就吃上了。
是在韩国超市买的饺子皮，这款比那个华人超市买的软一点，我把皮子擀大了一点，再包让皮薄一点。我包好了一盘，然后放在那个蒸箱里面蒸15分钟，这样子我们家的娃呢早餐就有了。我好大呀，今天晚上吃羊排，好久没吃羊排了，刚把它洗了一下。这几个羊排我们家晚上也就是一顿，一人两条就没了。宝宝最喜欢吃，他反正就是喜欢放很多很多孜然，感觉这孜然跟之前买的有点不一样哎。哪个手指比较多？别去问。不，别去问，让他爸爸说。腌个15分钟。I'm asking you that. This one have one block. How about here? Okay, can we this one? And don't let me see it. Okay. After you finish, cover it. Okay. I'm not gonna see it. Write down a number on the. Write down a number on this paper between 1 to 10. Okay. And come five.Is it 5? No? Okay. If the number is lower than 5, number 8 wouldn't write. If figure is lower than number 8, move the left. Don't tell me. Don't let me see. Okay? Now, use your hand.Again, I said 6. Is it lower or bigger? Red. Wow. Papa. 这给我吃吧，这骨头给我吃。你去扔好吧，这个没有肉。骨头给我吃啊。要什么这个？挺憨的。你吃口饭好吧？没切吗？切不动，我老公把那个空气炸锅放到门口去炸了。好了，我们吃饭了，今天视频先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见，拜拜。